平时这么大的蚝王我也舍不得吃，但是天气越来越热了，很快就发不出去了，所以现在大的小的一个价，有一只不是这么肥，我也负责。趁着活动，快给咱们家里孩子尝尝吧。很多朋友都问人家生蚝是哪里来的，最后一次出海了，今天给大家看一下。首先从自己的海域里打捞上来，再放在净化池里，一共净化24个小时，再用高压水枪把它表面的泥沙清洗掉。最后给大家打包分类，顺丰发货。分海前最后一批了，大的小的都一个价。大家来我直播间，我现场拍给大家看，就满意了你再买。就这么大的海螺，大家吃过没有？就现在呢，来这给你。现在正是咱们这个山东海螺最肥美的时候，就是肉最结实的时候，真的相当的过瘾。特别是咱们家里如果说有孩子没有吃过这么大的朋友的啊，真的是小碗口那么大了，一定要给咱们家里孩子尝尝看，过瘾啊！平时这么大的生蚝我们也舍不得吃，现在蚝王大批量上市了，大的跟小的一个价，不满意哪怕一只也赔偿，跟豆腐一样嫩滑。生蚝一定要让咱们家里人体验一次这么大的。开播了，现场开给大家看，你觉得满意了，你再买。这么大的生蚝啊，很多地方都要15块钱一只，而我们当地呢，每天呢村里都要捞几万斤，所以说大小对我们来说都是一样的，卖不出去也够了。所以说现在呢，就是大的跟小的一个价，而且呢，大家放心，你是看到这么肥的生蚝你才买的，收到货以后没有这么肥不用退，退回来我也没法要了。拍个照片给咱们客服，哪怕是一只，我们也是给他负责任的。没有吃过的朋友，快给咱们家里孩子体验一把，就是当馒头来吃这种蚝手啊，真的是非常带劲儿的。真的很带劲儿的。现在我们山东生蚝个顶个的都肥起来了，而且村里呢每天都要捞几万斤，就这么大的，就卖不出去，说实话也就动了。所以说现在给大家做活动，这么大的跟这么大的都一个价，就不是这么肥的，哪怕一只也是给大家负责任的。没有吃过的朋友，趁活动来年了，快给咱们家里孩子尝尝看吧。姐们，刚刚到货的头茬新疆尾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都是那种颗颗带黄、粒粒带头肉，而且没有任何的冰衣啊。喜欢吃高品质虾尾的朋友啊，你来我直播间现场打包验货。海螺必须整个大的啊，纯正的肉啊，一口都黄。太肥了，这个海螺。哇，太肥了，配点3的小蘸料。小妹，人家这么肥的生蚝呀，给几斤啊？给你8斤。亏我是人家的粉丝哟。真的假的，哥？真的呢。那这样肥的生蚝10斤啊？这也太肥了。姐，人家这么肥的生蚝呀，怎么卖的呀？给你6斤。我是你的粉丝哟。那8斤。给你点小红心加关注喽。真是假的，哥？那10斤啊，看一下，就这样肥度啊。怎么购买呀？点我头像，正在直播中啊，就这样肥的生蚝。哇，这也太肥了。老板，人家这大肥蚝呀，给几斤啊？给你6斤。我可是你的粉丝呀。那给你8斤。我给你点小红心加关注了。真的假的，哥？那10斤啊，看一下，就这样肥的生蚝啊。